你也可以选用这个手动这个机器，那不用手摇的。但我们装的话，一般就是用这个手穿的快的。你有自动的软件？就是手按着嘛，还是要这按的，这个就是通电，那个机器转也不用你手这样穿。四个轮子，四个就两套嘛。哦，两套是吧？对，两。